哦，好多街友啊！第三公园。留胡子的街友，多亏了丽华不动产啊，让我赚到了22K 啊！哇，不喝个酒可不行。对啊，好歹今天要忘掉讨厌的事情，静听着，这个痛快。丽华不动产雇佣的街友好像就是他们。好，过去跟他们问个情报，应该给点钱就可以问情报了吧？还是直接揍他们就有情报？あんたらに話聞かせてもらいたいんだが、今構わないか？お？ああ、別にいいけど。あ、いや、ダメだ。应该不敢跟我们讲，我们要威胁利诱他们。何？そうだな。酒でも入れりゃ。所以要买酒贿赂他们。ってもんだ。あんた。話聞きてえってんなら、ちょっとばかし酒を都合してきてくんねえかな。ああ、そいつありがたい。後面那个街友那边摇头晃脑。随分流暢に喋ってるように聞こえるが。ラーメンラーメン、連麺ラーメン。不行不行，万全不行。酒を持って。好吧，那我们早去买酒啦。那个。ただその前。童声超温柔，竟然不用打的。あんたらの中で立花不動産と仕事をしたことがあるってやつは、我每个都有参与过哎，是你每个都想喝酒吧？装，待会带三台捷安特过来找你们了。飲ませがいがありそうだな、あんたらには。啊，我知道了。酒なら何でもいいってわけじゃねえからな。买酒，但是里面加一些林凤吟之类的，上吐下泻。それぞれの好みに合った酒じゃねえと。还要符合个人喜好的酒，哎，哇靠，哎，要问他们的喜好，好吧，那问一下喜好，还是啤酒，我们要记一下哦。好，一个是啤酒，日本酒，我来用纸记一下。啊，算了，我打在聊天室哈。啤酒，日本酒，超商买得到，我看一下。香槟，你一个卤蛇，喝什么香槟啊？好，我记一下香槟。圣诞节哦，哎、欸，真的是快要圣诞节嘞，哇，好应景哎。唐吉诃德，哎，再看地图。嘻嘻嘻，想不到有人要请喝酒。哇，威士忌也太贵了吧！威士忌。哇，猴子在聊天室讲了一个超级不好笑的笑话，鄙视他。一定要苏格兰威士忌耶！哇塞，好吧，苏格兰威士忌。靠，那感觉要跑超商，没有一间店可以玩直接买到，是不是？地瓜烧酒，改叫路边摊买地瓜烧酒。好，不是地瓜的就不行吗？告诉你，说到烧酒，那就是地瓜啦，小哥，你该不会一天到晚只喝啤酒吧？那可是不会受女人欢迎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们不受女人欢迎啊？你长这个样子站在这里。啊，就会受女人欢迎吗？哇，想当年年轻后，只要让女人喝醉后，两三下就哇，是跟收贝一样出一张嘴，好吧？各位五个都问到了哈，那附近有什么？我、哦、有酒吧哎、欸，那我们就先来天下一番，来 popo 看一下有什么酒。我打在聊天室了。哎、欸，地瓜烧酒是鹿儿岛，真的還假的？烧酒好像台湾男生好像没有那么喜欢喝烧酒，我认识都是女生在喝烧酒。哦，这是被我们攻略过的啊！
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好了，有没有卖酒呢？角瓶呢？角瓶是苏格兰的吗？哦，啤酒，啤酒应该算吧。角瓶是苏格兰威士忌吗？以防万一，先买一瓶放身上哈，不管。哦，地瓜烧酒，啊，身上放不下，靠杯。我先把泡面弄掉好了，太困扰人了。我先把吃，可不可以扩充我的那个啊？这不能像那个手机游戏花钻石来扩充背包嘛？我来整理一下，我是整理魔人，是一定要整理的。我记得，等一下，我记得角瓶不知道是不是苏格兰，不管了、啊，就先买，先买。三得利是日本牌哦，那就没关系，我们去酒吧看哦，反正啊，地瓜烧酒没买到，靠杯，靠杯，靠杯，地瓜烧酒，地瓜烧酒，地瓜烧酒，差点忘记啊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地瓜烧酒，好购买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没关系，我们再去找，应该不会一间店就买完那么简单啊。哎。在这里，要到啦，各位！哇，什么都卖，什么都不奇怪。靠北不会突然出现支线吧？我只想来买个酒啊！这队伍是怎么回事？真的是支线勇者斗暴徒哎，啥回？好啦，问看了，都遇到了，问看。翘班过来，要是被部长知道会被杀掉。在卖什么东西吗？不能插队，遵守规矩去最后面排队吧。幸好一大早就来排队，第一个买到。那你为什么这么多人聚在一起？到底发生什么事？大哥哥也想要吗？对不起，我好像是最后一个了。不是来买勇斗吗？什么是游戏片吗？叫做勇斗的游戏，《勇者斗暴徒三》，先看说明书。它的副标题叫做“先看说明书”，哎，真的，就它背后的那个板子，哎，哇，勇者系列的续集完全没听过。不过这些家伙是为了买那个叫勇斗的游戏才在这里排队。哦，日本最受欢迎的游戏。我以为日本最受欢迎游戏是妖怪手表，不过1988年的确不知道是不是勇者斗恶龙。我和爸爸去好多游戏店都没有买到，是朋友告诉我这间店有。哦，所以唐吉诃德连游戏片都卖。哇，看到你这么开心的份上，那我们就把你的号码牌抢过来好了。这游戏可以打小孩吗？啊，不行。谢谢你告诉我。再见，大哥哥。那，这个支线就这个样子啊。不管了，我们就先进入了。这不知道跟支线有没有关系。有的话，我就要先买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哦，看看商品。我们已经买到了地瓜烧酒跟啤酒，然后还有日本酒、香槟跟苏格兰威士忌啊。七喜最有名的啤酒，我已经有啤酒，不用再买了吧。香槟，黄金香槟，我才不要买那么贵的。绅士伞，
是武器吗？是武器耶。那我买一个武器看看好了。哇，这还卖装备耶。高速电池。这游戏好像后面会有那个，会有轨道车的东西。看一下，那我刚刚总共买了两个酒嘛，那就只剩下，地瓜烧酒，我还不确定威士忌还有日本酒，我先去装备一下那个装备了，装备中武器，卸除。可是这样，日本酒，他刚日本酒有讲一些线索吗？这个日本酒没有线索，对啊，还没有威士忌耶。我看一下地图上有没有其他商店有可能卖威士忌的。这神士丁，哦，另外一间 Popo 寿司店会卖酒吗？哦，养老奶龙。他旁边这个支线，哦，他爸，看一下这个支线，哦，那是不良高中生，哇，抢他的游戏哦，哇，他哭哭了哦，大哥哥，大叔，他如果叫我大叔叔，我就要转身就走，怎么啦？发生什么事啊？刚买来的勇斗被抢走，那你难不成是刚才和你在一起的男人突然出现？然后叫我把游戏给他，好坏啊，好坏啊！要是我一定就会说5块钱、50收之类的，我一定很有品哦。好不容易存到了零用钱啊，哇！竟然抢这么小的孩子的东西，不可原谅。你叫什么名啊？我民夫，他叫民夫。迷夫，我会把你的游戏给拿回来，不要哭了啊！我会赌上我爷爷的荣誉，把你的游戏拿回来。大哥哥，好帅，有种敌手的 feel。好了，那我们去讲啦。那我怎么去抢回来呢？往粉红大街的方向。粉红大街哪里？在前面有惊叹号。他有些任务就会很 nice 的把点标给你。这应该只要打一次就可以拿回来了吧？我在前面哦，在这边。再见啦！我还有，他也被抢走，不良高中生被混混抢走。喂，超好笑哎！这游戏真的是蛮有梗的，这个叫做螳螂捕蝉啊，黄雀在后啊。现在很不爽，别和我讲话。哇，就我们还要打他，打就打、啊。来，旁边有没有脚踏车？看一下，啊，有桶子。来，起来！你怎么还？我靠嘞！这惹火我了，我要把他抓住，起来，要装死啦，还有血，不要装死，一个阿舅短。虽然说我们已经知道被抢走了，但还是打了他一顿呢、啊。好强啊，大哥哥，好帅。正好把抢住你的勇斗的家伙给抓住。好了，快把勇斗拿出来。我没有，别狡辩了，不想再吃到苦头，劝你乖乖拿出来比较好。真的没有，被抢走了。那你拿着刀威胁我，完了这会不会一路追到上面是很大尾的？
啊？我的勇斗，那根本就不是你的勇斗吧？啊？对啊，就是又来到了童生老师的一个训话时间了、啊，人生大道理时间了。如果你还不懂反省，再次让你亲身体验如何？咦咦，哇，一个两声就跑掉了。哎，渔夫别担心，一定帮你拿回来。大哥哥，谢谢你。好了，这个应该地图会有标示吧？太平大街。会不会又被一个更大尾的拿走啊？会不会一路追到就是拳王拿走、啊？我先来升个级好了，有点危险，先升个级。300万，哦，体力上升，这个不错。警察拿走，哎、欸，真的又一个又被拿走，长相凶恶的流氓。然后还要再跟他打个性恶劣的混混。喂，就是你吧？快交出来！病男叫出来！好，这边应该这个对话应该很普通啊，听不太懂啊，还不知道民夫是谁。总而言之，快把东西拿出来！哇，有武器的、欸！啊，好了，逼我的哦。先把他打到地上，再拿垃圾桶。哎 ，really！ 哇，直接秒杀、啊，就感觉血量比刚刚的更少。正面击杀，可恶啊！到底是怎么样、啊？大哥哥，喂，哎，跑步是这样子跑的、欸，也太可爱了吧！感觉不知不觉我们会带着民夫跑一个马拉松哦。哎，民夫，你看好啊，我们已经把这个啊又抓住了啊。虽然听不太懂啊，但也很厉害。快把勇斗还给民夫，我没有啦。劝你乖乖拿出来比较好。真的已经没有了，被抢走。难，难。啊，有个像流氓的家伙拿着刀威胁我。嗯。哦，所以那个也有刀哎、欸，好不容易才拿到。这个城市治安超烂哎、欸，追根究底又要再讲一次，因为咦还要逃走咦，民夫是男的吧？太平大街。好了，这个送佛送上西哦，我看一下哦，右前方。旁边有流氓哦，没空，不管了，不管了。哎，山，在哪里？哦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哦，这最后一个，哎，亮亮的东西，哎，亮东西可不可以捡？哦，拿到了。哦，南梨央奈 Type A 电话卡，1988年的时候用电话卡，不知道电话卡可以干嘛？先解支线，总算得到勇斗。我刚刚看到后面有两台捷安特，他要吃我两台捷安特。哎，手上的游戏快交出来！我可不一样，你看，哇，这摆明都要用抢的。到处都是垃圾，这社会也走到尽头。你说什么？快把勇斗还来！这不是你的吧？有很复杂的原因。这其实对他来说，我们也只是抢他的东西啊。他拿枪还是拿刀子啊？道上兄弟啊，哦，看起来很厉害呢。好了，倒了。这脚踏车。别！你们死啊，死掉了！哇，400万，他喷400万呢，好爽哦！但是没事，带400万在身上啊。
勇斗我就收下了啊，拜托还给我吧。为什么要还你？这不是你的东西吧？哇，他的儿子也在等他哎、欸。哇，儿子？难道你儿子就是明夫吗？不会搞到最后是他爸爸，长得好像真的有点像哎、欸。到处都找不到，但是我想看到儿子的笑容，好温馨哦。我知道情况，但是我办不到。这片勇斗是一个小孩子自己存下零用钱，好不容易才得到。哎，难道兜了一圈？我觉得应该就是吧。嗯，那就等明夫大爷这样子屁颠屁颠跑过来啊，那谁杀出现了？很抱歉。为了自己的孩子做出让其他孩子哭泣的事情，哇！出现一个温馨的背景音乐啊！我这个样子没资格当我儿子当明夫的爸爸。哇，果然就是明夫。那你，啊，明夫？哦，来了，就明夫没有进这个角度看不到他跑过来。哦，逆将、嗯、来的正好啊！明夫刚才把你勇斗给拿回来了，可是我要怎么说？说是他爸抢的吗？还是他爸帮我们？如果这边真的够温馨，就说是我跟你爸合力拿回来的哦。嗯、哦，这边我们的到底会不会把这个谎圆回来呢？啊，童生，你反应也太慢了吧，童生，你们是父子吗？你们是朋友吗？嗯、算是吧、嗯。这个时候，童生就要当一个好人，把这个谎圆回来啊。哇，爸爸总是把钱花看在马跑步，应该是拿去赌马、赌赛马。不想要爸爸没有钱，更加的被妈妈讨厌。哇，听到这个不大崩溃啊！哇，这个做爸爸的听到这个应该现场崩溃啊！爸爸虽然长得有点可怕，但其实非常温柔。不好意思哦，你爸刚刚被我砸了一台捷安特了，现在应该大概腰部跟腿部应该是骨折的一个状态。之前也为了我去了好多家游戏店。现在爸爸和我和妈分居，一定很寂寞。哇，他哭出来了，也太感动了吧！其实你爸爸也有帮忙拿回这片游戏哦。哇，一个温馨大结局耶！可不可以不要这么温馨啊？本当に，哇，谢谢爸爸。哇，不要再因为勇斗被抢走而哭，回家路上要小心。啊，对，他四百万被我干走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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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该说是一点歉意还是学费，总之你得到了阳光。哇，是一把武士刀哎、欸，好猛、喔！我要把武器都存在电话亭里面吧。去妈妈家一起玩勇斗吧。都已经没有四百万的男人，还是算了吧。听爸爸精准的建议，直攻魔王。大家看好了，这个温馨的背影，这个男人就是失去了四百万的男人。好感动啊！我刚刚本来都快要哭了，被你们一提醒，这个四百万，哭不太出来。